马路上一棵大树硬生生倒下，压到电线，连带导致电线杆倒在地上，让双向交通中断，无法通行。今天清晨5点多，台北市北投区奇岩路上，一棵大树突然倒下来。消防局接获民众报案后，立刻派遣消防队前往现场处理，发现除了一棵路树倒塌外，还有2根电线杆断裂，横躺在路中间。初步研判，可能是因为连日下雨造成土石松软，加上路树太大了，倒塌后勾到电线，电杆进而断裂后倒塌。所幸没有造成人员伤亡，消防局也马上通知台电断电，并拉起封锁线。20节都已经有了这棵树了，这边树很多很密的，后面也很多，我也很担心的会下来，都是很老，再往前面树很老，再往前面转弯的山坡那边，很多常常树都倒下来。附近民众对于树木倒塌的情况相当担心，也希望相关单位能及早因应，避免类似情形再次发生。事发后，奇岩路封锁道路，禁止人车通行，等待倒塌的路树与电杆排除后，将会恢复交通。